乐活之心与您分享乐活小秘方。今天要与您分享的是，众所周知，咳嗽是一种呼吸道常见症状，与多种因素有关，并且咳嗽的形成和反复发病常是许多复杂因素综合作用的结果。如果患者的气管、支气管黏膜或者胸膜受到某些异物、化学物质刺激或者炎症感染，就可能导致咳嗽症状的出现。严重的咳嗽有时会导致患者呼吸困难、出现气喘等症状。如果咳嗽不停，由急性转为慢性，常给患者带来很大的痛苦，如胸闷、厌氧、喘等，因此需要及时就医，对症下药。那么咳嗽吃什么药好呢？出现咳嗽症状后，需要先查明咳嗽的原因，才能对症治疗。如果咳嗽是某些疾病引起的，需要在治疗原发疾病的基础上，适当使用止咳祛痰类药物来帮助减轻咳嗽，同时做好护理工作，避免过敏物质、炎症、分泌物或者异物再次刺激，造成反复性的咳嗽。除此之外，对顽固性且长期的咳嗽，可以选择中枢镇咳，达到止咳的效果。如果患者咳痰量较多，还需要结合使用化痰类药物来治疗。引起咳嗽的原因是什么？一、感染。咳嗽的出现和呼吸道感染有关，如果受到病毒、支原体或者某些细菌的侵害，就可能导致咳嗽症状的出现。某些病毒可以直接损害人体的呼吸道上皮，从而导致呼吸道反应性增高，出现反复咳嗽的症状，因此需要及时消除感染，才可以起到止咳的效果。二、吸入某些不良物质。人在呼吸过程中有时会吸入刺激性较强的物质，从而导致人体出现咳嗽的症状，例如花粉、动物皮屑、真菌、尘螨、二氧化硫、硫酸等。这些物质吸入之后会导致咳嗽症状的出现，因此需要及时清除吸入物，防止再次吸入，才能改善这种症状。三、气候改变。在某些特定的和气候环境下，人也会出现咳嗽症状，例如周围气温、气压等发生改变时，部分人对呼吸道比较敏感，此时就会出现咳嗽症状，并且还有部分人在寒冷季节会经常咳嗽，跟周围空气湿度较低有关。四、食物影响。饮食引起的咳嗽也比较常见，例如进食了刺激性食物，对呼吸道或者食管黏膜造成刺激后，患者就会出现咳嗽症状。部分人对食物比较敏感，如果出现了食物过敏，同样会有咳嗽症状出现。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，别忘了与好友分享乐活之心，祝您快乐每一天。